就在这里。好嘞，我现在在杭州上城区高营街啊，今天过来。这边是什么地方？是杭州哪里？杭州哪里？我也忘了。你也不知道？跟我大学同学啊，今天带我过来吃饭。啊，我大学同学女儿。果链儿，这是哪里？你知道不？你也不知道？好的。哇，这一条街都是古镇。啊，就这边啊。哦，到了。树满香。哎呦，都排着这么长的队。哎，我进去看一下啊，探一探。素食店。哦，素食店。素食。大叔吃过吗？自助素食。来吃过了。好，来，先进来看一眼，看看这人。现在轮到我们了啊。这个大眼睛女孩，不知道是从哪儿来的，好像是山西姑娘。我站在角落拍一个全景。是，自己拿饭盒打是吧？你拿一个。怎么卖啊？一楼实在是没有位置了，我看看人家打的饭。没有会员，33，大家觉得这个价格怎么样？哎呀，二楼也坐满了，哇塞！好，我现在把手腾出来了，重新拍一下这个菜品，就从这边开始。这是几个粥，小米粥，这个是皮蛋瘦肉粥，没了。上面是一些甜品，主食包子、馒头。这个是什么饭？这个八宝饭，这上面是一些凉菜。对面好多人，银耳汤、黄豆、萝卜，这边看一下，玉米，这个是什么鱼吧？豆腐。这上面是一些水果、蔬菜、凉菜。这是玉米汁是吧？哎，问一下，咱们一共有多少种菜呀？大概。这边一共70道菜品左右，凉菜啊什么都加到。加起来一共有70多种。70道左右。豆浆。哟，这个是啥？好香。牛面筋哦，这边有饺子。大姐，这是什么小吃？这个是西湖的鸡米。他这一份很丰盛啊，美女这个也可以。啊，这边还有一些水果。那就不苦。哦，还有红薯来了，还有南瓜。刚才这里是空的啊，红薯和南瓜。这是黑米粥。好，转了一圈，转完了啊。还有鸡泡呢。现包饺子。打开看一下，哇，漂亮漂亮。好嘞，谢谢大姐。好的，等一等。好，现在轮到我去打饭了，我看看果店里吃了啥。这是冠军的，哇！这边刚刚出来生煎饺子，看后厨还在不停的做。好，这边是餐具回收处，在不停的洗碗筷。行，这是我打的饭啊，看是不是很健康很养生？这是鹤鸣的啊，老铁，看你吃了啥？你到哪儿都离不开面，没得吃啊，没吃的面啊。小弟弟，你吃饱没啊？你吃饱没啊？没有。哇，他吃了好多，阿姨感觉。这吃的很健康。对，吃的很健康哈。嗯，养生的。阿姨味道怎么样？啊？好。我每个月来吃的。哦，每个月都来啊？每个星期也是空着来吃。你们就是杭州人？嗯。啊，好的。老铁，味道怎么样？这面？还没吃了就问。快尝一口，看看怎么样？看看就好吃，很有食欲，还可以哈。
哎呀，忙活了半天，终于可以坐下吃饭了。老铁就在那边坐着，我们几个坐一桌。果然都快吃完了。他又增加了一些甜品哈，他的甜品不错。如果办会员是23一个，23一位吃周末这种菜的话，性价比还是蛮高的。杭州上城街高营区，好，就拍到这里了。这边有一个吃的很受欢迎，羊肉串儿，这里面看着也不错啊。